一个男人上吊自杀，脸上竟露出诡异的微笑。不仅如此，男人自杀的地方还是一间制毒厂，警方在里面发现了大量的毒品，而且全是新型毒药 MDT。 奇怪的是，男人死前呈现的表情和之前一起自杀案死者阿伟一模一样。不同的是，阿哲并没有做过脑部手术。关于这个脑部手术，事务所调查到，几年前一篇火爆全网的学术论文里面就涉及了大脑移植以及关于松果体的多项脑科学实验。发表这篇文章的人， 是一家研究中心的医生约瑟芬，他还曾提出过脑视觉重建技术，这些实验手段和阿伟脑部留下的痕迹非常吻合。可奇怪的是，就在论文发表后不久，研究中心和约瑟芬医生都消失了。郭组长认为，解读大脑根本就是科学家的幻想罢了。根据目前调查到的线索，朕与推测患有猫A缺乏症的阿伟应该只是实验对象，实验的具体目的尚不明确。不过既然与松果体有关，说明这个实验的对象多半与阿伟患有一样的病。 由于猫A缺乏症比较罕见，警方很快就在数据库中找到了另一名患者郝帅。朕与对这名患者非常熟悉，几年前他曾因患病非常痛苦，有过轻生的想法。当时朕与正视他的医生患者也曾说过和阿伟类似的话，想要杀死脑子里的虫子。被朕与救下之后，郝帅也一直在进行治疗。但在一个月前，郝帅的主治医生收到一名研究人员的私人申请，说是可以对郝帅进行免费治疗。当时主治医生并没有推辞，根据郝帅的意愿，同意他出院治疗。 与此同时，警方也调查到，在过去的两年里，与阿哲有私信的人当中，总共有16名会员意外失踪。这些人几乎都没有亲友，所以没有引起任何关注。如果说这16位失踪者都已经遇害的话，那么这就是屠杀级别的谋杀了。而这些人最后的行动轨迹都指向同一个地方，正是阿伟待过的那家疗养院，并且从医院带走郝帅的研究员，也属于这家疗养院。根据阿伟姐姐所说，这16名失踪者都在疗养院住过，没有登记。 是因为他们都没有家属，院长给他们提供了免费服务，庆熙告诉姐姐，这些人现在已经全部失踪，阿伟视为一个被发现的人，凶手很有可能认识阿伟，知道是他弟弟，所以伪造成自杀，好让姐姐认尸进行安葬。而且就在前不久，住进疗养院的郝帅也失踪了。说到这里，姐姐顿时疑心四起，她似乎想到了某个人，此人正是疗养院的申院长，朕与也非常怀疑他。申院长却表示自己从没有对阿伟做过脑部手术，虽然他很镇定地否认，但也正是这句话。 反而暴露了自己，阿伟所患的猫A缺乏症，其实与大脑没有直接的联系。朕与并未提到过脑部手术，虽然他用专业知识给搪塞了过去，却更加深了他的嫌疑。申院长见状没再多说，匆忙离开了现场。不过朕与注意到，角落的药片和摔碎的杯子，应该是院长之前吃药时掉落的。很快，秀安也查到，在两年前有一所大学曾开设过脑视觉重现技术这项实验，但在项目初期出现技术外泄事件，最终被迫叫停。之后，相关研究员也引咎辞职。 而这名辞职的研究员在进入这所大学前，曾是一所研究中心的成员，也就是约瑟芬所在的研究院。看来这个研究员和约瑟芬脱不了关系。夜晚，庆熙下班回家，结果在楼梯处碰到一蒙面男子。根据多年的刑警经验，庆熙意识到此人来者不善。果不其然，他一下电梯就拿出一把刀，好在庆熙反应灵敏，轻松制服了他。也正因为此事，庆熙耽误了一些时间。等他回到家时已是深夜，一进门就发现朕与被人偷袭。 头部还带着一个奇怪的装置，一直在抽搐着。情急之下，庆熙没顾上抓人，先救下了朕宇。所幸没有受到严重伤害，而朕宇被强行带上的装置是一种可以急速上调脑波频率的杀人设备，会迅速引起脑部紊乱、心脏麻痹。可以说是杀人于无形。而能制造这种设备的，肯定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脑科专家。符合这些条件的，就只有嫌疑最大的就是申院长。警方立即赶了过去，但早已人去楼空。你相信吗？人类大脑里面的器官有可能会分泌出新种毒品 MDT。 因为人产生感应时，大脑中的松果体会活跃化。这也导致研究 MDT 的人员认为，人们在产生幻想时，松果体就会分泌 MDT， 随着 MDT 的分解，幻觉也就随之消失。朕与推测，申院长的目的应该就是体验这种感应，而患有猫A 缺乏症的阿伟和郝帅就是最好的实验体。根据朕与之前找到的那枚药片以及申院长的医疗记录，发现他是一名宫颈癌晚期患者，他的母亲也是死于这个病，或许就是因为病痛的折磨，才让他向往这种虚幻的实验。另一边。 庆熙正在审问蒙面男子，他正是那天救走阿哲的同伙。昨晚刺杀的目的就是为了除掉庆熙和朕宇。蒙面男子负责杀庆熙，而另一个人就是神秘的约瑟芬医生，他则负责杀朕宇。根据蒙面男子的交代，约瑟芬和申院长一直在合作实验，秘密基地就在疗养院的地下室。警方立即赶了过去。此时他们对郝帅的实验已经进行了一段时间，就像院长说的那样，他在幻觉中没有任何痛苦。由于警方的到来，约瑟芬准备杀人灭口，好在及时被阻止。 而申院长则将自己锁在实验室里，他的最后一个实验对象其实就是自己。他不知道的是，那些实验只是毒品激发的幻象而已。可申院长对此深信不疑，他见过太多因痛苦而无助之人，只有相信另一个世界的存在。
才能安心离去。遗憾的是，院长因药量注射过多，最终没能活下来。或许他们在另一个国度真能得到幸福。随着案件的结束，主线剧情也拉开了序幕。郭组长和振宇之所以不和，是源于一桩旧案。在本集中，郭组长突然收到神秘邮件，邮件中的案件资料是他过去侦办的一起儿童谋杀案，这件事似乎让他非常困扰。另外一个叫玄上臂的男人也从国外回来复仇，为此还收集了振宇这些年来的资料，并且带着一伙人闯入一家大企业，打伤了多名员工，抢走了一种蓝色药物，还将所有参与抢劫的人全都灭口。研究所这边，数据系统突然启动，多起案件和人物资料快速闪过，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而那种蓝色药物又是什么？玄上臂的复仇对象又是谁？